来，我们来看看下一个啊。对，私密处、分泌处认知都错了，私生活很乱，私密处不清洁，亿万妇科癌症。我跟你讲，这个真的是害死很多女生。现在我觉得这应该，我觉得这个网络更发达，大家资讯更多的时候就知道，就以前会啦。你说三四十年前去看妇产科没有结婚啊，一定我被我来了。因为现在我觉得已经很普遍的啦，因为小女孩那个阴道炎的多得很，对不对？是也没到多的，很多啊，很多，是不是？因为真的是以前真的是会觉得误会很大，而且尤其是第一次要去看的时候，你会特别紧张。又是女艺人，对对，而且你知道我们是本名，你知道吗？对，很生气哦，拿药的艺名，拿药的时候都怕他叫错我们的本名，赖威如小姐，赖威，对，很尴尬那种。对，然后那时候我印象中非常深刻，是我年纪学生时期的时候，然后那时候就是可能不太了解，因为以前不懂嘛，就不知道说哦，原来穿裤子穿很紧，穿牛仔裤以前流行低腰很紧闷住，对，然后都会你知道就是这样摩擦，然后就会就是分泌物就多，对，然后那时候就会很紧张，就想说天啊，是不是我最近洗澡洗不干净什么的？然后那时候就想说，哎，这样的话这种状况我是不是要就是更勤劳的洗这样子？所以那时候呢，我就会很认真的洗，就比如说上完一次厕所，想说哎有空就赶快洗冲一下，一有空就冲一下，所以一天大概洗了三四次，然后反而就因为这样子更严重，过度清洁，对，过度清洁。然后后来之后呢，就想说真的我要去看医生了，就还在挂号，然后还在想很久，还在衣橱，你知道那边他看了很久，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第一次要看医生，你们都不会那种情况吗？就很紧张，然后不知道穿什么内裤去面对医生，穿红色会觉得好像有点太火辣，穿白色就觉得很像，又觉得哎太少。太普通，就想说奇怪，我到底那天要去看医生要穿什么，就很紧张，你知道，我就抱着那种忐忑的心情去看完之后，才发现说，哦，医生说就是因为你过度清洁啊，还有裤子穿太紧啊，闷热啊，还有女生不能憋尿等等的这些，你都这样子，就基本上就很容易会中了像这个内分泌就是流多的问题，对，然后也是这样子，然后就开始哦，原来是这样，所以后来就开始慢慢就是比如说穿裤子啊穿太紧，有时候开始觉得哎有点不舒服的时候，就开始知道哦。明后天就要不要穿那么紧的裤子？现在不要讲了，光是我可能啊，我想小学生、国中生啊，女孩子都会上网。哎呦，我这边不舒服，她上网，哎，为什么不舒服？真的，所以我说大环境已经不一样了。对，这个什么私生活乱了，我觉得这个应该现在会这样想的会比较少。我们对这个私生活混乱这个定义也是很广泛、很夸张了。就是说你知道我们的艾滋病的患者女生绝大部分是单一性伴侣吗？真的哦，对，他们很多反而不是很多伴侣，没有很多就是单一的，真的哦，是他的伴侣给他的啊，所以是谁乱？他自己没有乱，哪是伴侣乱？有些还是人生第一个男朋友呢，伴侣一定是乱吗？也不一定，为什么？啊，他只是一段时间刚好被上一个传染了，那但是我们会认为说，哦，他怎么会得菜花？怎么会得这个淋病？什么都是一定是他乱，这是错误的。对，有时候运气不好，那自己说没有洗干净。这个也是一个迷思，像刚刚魏如提的，他那个啊是霉菌，霉菌是潮湿跟抵抗力下降就会发生的，并不是说，啊一定要啊怎么样，很多处女也霉菌感染了，对，月经前后就更严重嘛，所以这个根本就跟那个性生活无关呢，那时候那医生那如果洗太干净呢，也是这样吗？洗太干净也不好。重点是我们规定洗是洗外面而已，不用洗里面。正常来讲，私密处分泌物是透明的，或者是淡淡的白色的，那正常是不会流出来，只有排卵期它会流出来，是透明的流出来，比较稠的那个透明的，那是为了让精虫可以容易路过，可以跑游泳游上去嘛。那所以正常人大部分是没有啊。如果说你有黄色、绿色、什么白色各种很多的，那通常你会想要去看医生嘛，他就会告诉你说是哪一种状况。那你说跟容易得癌症吗？其实容易得妇科癌症只有一个人类乳头病毒，那乳头病毒可以产生菜花，可以产生这个子宫颈癌、阴道癌、外阴癌。那它呢不会造成白带，它不会造成白带，所以反而没有啊。你这分泌物很多，它分泌物不多啊，但是它可以造成你癌前病变之前都没有症状，一直到第一期以后开始出现什么？异常出血，它症状呢，你不会认为是分泌物啊，是出血的，所以大部分的分泌物异常呢，并跟癌症呢并没有关系，没画上等号，并没有关系，所以不必这样想紧张的哈。那我碰到一个病人很有趣，他大概40岁左右，他生了2胎，然后他经常只要分泌物多，他就跑去抹片，
他一旦是来找我要抹片，我说那你会不会这么多干嘛这么片？不是，我怕得癌症啊，所以一定要抹片。我说你抹片结果一定是发炎。对对对，每次都发炎。我说你不用再做了，每次都发炎你还做？他说不是啊，发炎可能会变成癌症啊。我说可是那个发炎要人类乳头病毒感染的才会得癌症，你这种其他的不会得癌症。我说不然这样哈、啊，他不只是这样，第一个是他就要做抹片，第二个是怀疑老公。就跟老公吵架，说你一定是又有问题的。他一年这样搞十次以上，那越来越严重。后来我说这样嘛，我想哦，你不要我骗了，我帮你做细菌培养，培养出来是什么，你知道吗？大肠杆菌啊。他说那怎么会有这个呢？我说你肛门过来的、啊，你自己家自家产的，不一定要从别家来啊，你们家自己就有了、啊。我说为什么？我说你看嘛，你生过两胎，当初可能也没有缝得很紧，你的会阴剩下只有一公分。很容易接触、哦，很容易碰到，很容易碰到。有些时候，如果你用护垫或者卫生棉，你上厕所之后并没有换一个新的，你就直接刚才盖到肛门，搞不好现在盖到前面来了，哦、有可能啊哈。而且它距离也太近了。嗯。他说那怎么办？我说简单啊，你要不要考虑做个整形？嗯。所以他后来就觉得很满意。为什么？性生活又美满啊，那又不容易感染了，又不容易感染了、啊哦。所以这个很多手术它有多重的作用嘛、啊。因为女生大概。是每一年都要定期去做抹片、嗯、那我做抹片出来常常都是异常、嗯、所以我后来就每一次都去检查发现就是我后来听到一个我自己一第一次听到我整个吓到就子宫颈糜烂我就吓到我说我是做了什么事情还是说怎么了嘛就那医生说对他说是因为我的免疫本来就不是很好可能又因为我的情绪还是什么外在压力自己给自己的压力太大所以就是我会造成我的身体的子宫颈一直在发炎，然后发炎就会造成子宫颈糜烂，就会一直会有那种分泌物。哦，对，就是有时候会有一些像那种豆花的分泌物啊，或者是就是那种就是渣渣那种渣渣白色或黄色的分泌物。所以那时候就其实就是看医生，就是用那个阴道塞剂，然后就大概塞个三五天就好了。的确那个翻译名不是很好，因为它只是 erosion 的 erosion， 我们指的就是一个算是一个摩擦破皮的状况，那只是翻成中文就。变成一个糜烂，其实应该是说是一个损伤的一个状况，也可以当作就是一个发炎的情形，应该是发炎成这样会更合适一点、嗯哦。那其实我有印象，我大概看到一个28岁的女性，她直接就进来以后就是很难以启齿的样子，然后还讲到说，哎、欸，原来她下半身是有整片的一个红肿的情形。对，那我们当然就请她进来，我们看一下。那看到她的这的确是整片的红肿，她讲起来其实她的确就是。因为他觉得说，哎，他是不是有什么，因为他一开始有点瘙痒的状况，他担心说他自己是不是洗不干净，还是不小心被他的现在固定的性伴侣传染到了什么东西，所以他不断的清洗，采了一点样以后，然后到显微镜下看到很明显的一个念珠菌的感染。那不过还好，其实他说整片的一个红肿状况，其实就局限在外阴部而已。那其实，在皮肤科门诊，我们其实就可以根据他这样子一个白色念珠菌的外阴部的感染，其实给一个外用的药，其实就可以控制得很好了，甚至连塞剂都还不用用到。所以就是可能应该说，有时候大家可能会对一些下半身的一些问题就比较讳疾忌医啊。那其实常常都只是小事情而已，就可能就不要太担心。嗯、是哈、哦，这个蛮难去判断到底要找皮肤科还是妇产科。嗯，外表的大概可能会找皮肤科了。对，如果眼睛看得到的话，倒是可以考虑就是先以皮肤科为主。嗯、好、嗯，我们再看下一个。别再误会肝癣湿疹的问题了、嗯、有没有可能是没洗干净不卫生会传染无法根治我自己常常这边有异位性皮肤炎、哦、就是脖子原本就只有一点点而已可是随着年纪越来越大然后如果睡不好或是最近免疫力比较低的话就会开始发炎或是比较热然后环境比较不干净的时候这边开始会红一片嗯，然后又很痒，很痒，像过敏这样。对，那我自己就可能睡着的时候太痒，就会去抓它，抓它有时候隔天枕头上面全部都是血。好、啊。对，然后有时候这比较麻烦，就是会有时候拍戏的时候你就得，因为它有时候会 take 你的侧边的时候，你就要盖很多的粉上去，那盖粉上去又变更严重。嗯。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不是我没洗干净，或是我不卫生？甚至常流汗就会。对对对，它也有。常常会是季节性的、嗯、那我觉得比较难过的是这个东西遗传到可能是遗传到我儿子身上那、嗯、他的状况是更严重大概3个月开始他的整个全身皮肤我们那时候都拍照异位性皮肤炎对真的很不忍心、啊、全部都是就是被他抓伤背后到
脚这边全部都是，然后他的皮肤已经变成那种有一点鳞状型的了。然后你他抓久了，他的皮肤就变得更粗了。对，那时候擦乳液根本也擦不进去，所以你每天起床的时候，你就会看到床上面就是都是血，血跟泪，可怜，因为他哭一整晚，他真的太不舒服，所以。我们也是慢慢从他的环境，我们每天清他的棉被，每天换，每天洗，然后再从他吃的东西多给他一点益生菌去改善。洗澡的。现在我因为不想再看了，我想看到你，我想要看到你。我也有。亦或者他私底下是一个难搞的废物。哦，不要哭啦！哎呦哎呦，看到你要哭。就是现在啊，脱光就站在这里。媳妇勾公公的手走路正常吗？假设我有媳妇的话，我是 OK 的。小姐不息地24小时不断线，强档综艺节目热映中，搜寻东森娱乐台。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